一般就是我给过那种小助理剪，然后他们手又很抖，你知道，而且很轻，你根本觉得说你可以大力撸没关系。对啊。但是哎，你手劲儿有哎。是很稳的。对，有。我觉得可以往中间再集中一点点。欢迎来到小正男频道。怡宝不用担心，大家应该知道我第一集的时候有讲过，我可是有学过专业的男士剪法。今天我就要找我们的蚂蚁来实行我的剪法计划，让大家看看小真奶的剪法技术如何。蚂蚁，准备好了吗？你干嘛那么紧张？都冒汗了耶，都冒汗了耶。等一下我们还会有按摩服务哦，不要紧张。有信心吗？有信心吗？这么好啊？对啊，好，那我准备好了。好啦，蚂蚁，放心的交给我吧。我们先来一个按摩的服务。哦，你看专业的那个沙龙不是都有个那个按摩的服务吗？有没有？捶一下，好了，我们要进行重要的剪头发环节了啦。小紧张，因为其实有段时间就是没有帮人家真的这样剪头发，会太紧吗？可以。那我要开始进行撸头发环节。撸头发之前呢，我们要先把你的头喷湿。好，先喷湿哦。里面下雨可以吧？你今天有洗头吧？有哦，每天都洗头，早上一次，晚上一次。好，我要撸咯。今天你说你要撸旁边要一分，对不对 ？Yes。然后那我就把这个调到一分。OK。开始撸咯。好，就旁边咯。我要撸过去咯。旁边只有一分，其实是很白的耶。对啊。你看哦，像我们这边就是，要这样往上有点这样圆弧拉起来，就是尾巴这样拉起来的感觉。为什么要拉起来的感觉？就是因为这样才不会就是有那种边缘感 ，kitty 感感觉。不要让自己被边缘。不要被边缘的感觉。对，你看这个是很明显的，我们刚刚有分析，这边后面可以再修。前面这一区，从两个美人尖这边到头顶的这个部位，这一圈它其实叫做造型区。什么叫造型区呢？造型区就是我们平常面对人的时候，刘海的位置，然后还有头顶的位置，它其实就是你看别人的面相，第一眼顺不顺眼，其实就是看这个地方。所以这个地方最重要哦，大家就是都可以把造型区留在最后再处理，因为刘海一剪坏就会很呆。好，所以我们今天要先解决其他部位。好，那这是后面的部分，看一下蚂蚁的后脑勺吗？你转过来，你转过来，观众朋友看一下我们的后脑勺。对，我们今天的椅子是有前进，好棒哎，前倾。为什么？你的头往前倾好，因为你这边有个皱褶。所以如果你不往前倾，这个地方有点难。我那个皱褶可是吸引多少帅哥美女啊！拜托，你知道我在说什么吗？我是被肥皱那个皱褶的部分。你看，就这边。对，所以你要稍微帮我往前倾一点。哎，蛮稳的，你的手手。是不是我的手手是很稳的，稳稳的。转过来，其实我觉得后面的这个短度其实就差不多了。这个鬓角的部分你是要撸掉，全部撸掉嘛？就是到我性感的下巴。好，那我把旁边的这个撸起来哦。好的。你就是留你的小胡子的部分。没错，真的好厉害啊！赞。而且你一般就是我给过那种小助理剪，然后他们手又很抖，你知道，而且很轻，你根本觉得说你可以大力撸没关系。对啊。但是你手劲儿有哎。是很稳的。对。有。我觉得还不错啊，这个造型区我有先帮你保留，但是我还没剪呢。好。干嘛那么害怕？你看一下，你自己先看一下。还可以耶。是不是？不错哎。他跟他说。是不是？他跟他说还可以。他说还可以哦。为什么啊？我是按照你过往的比较淡型的发型，不行吗？很可以。是敢说很可以哦，不是说很好哦。还没啦，不要紧张，我上面还没帮你打包。我不能给你太志得意满，你要一点进步空间。真的，调整一下那个造型区的部分，我们等一下就要进入那个造型区修跟打包的部分。好啦，我的心中的洋葱头变得半头了。还好啊，我觉得很不错啊。May I see the mirror？ 我觉得还蛮满意的啊。来，我先帮你把这个。从刚刚小蚂蚁说他要的是洋葱头，我现在在想说你要的尖尖到底是怎么样的尖尖？就是中间尖尖，一个那种小山脉那种。刚这边没有尖尖吗？没有啊，现在是圆的啊，你从这边开始圆圆的。就是尽量让它尖尖。但是你是要集中这个地方发量多，对不对？就对，就是把中间呈现尖尖的感觉。对啊，刚那个不是哦、喔。
还可以啦，是不是？你不要，你不要被其他的影响。他刚刚说还可以啦，还可以啦。我要变一个凹字，有吗？是吗？有一个中间凹下去。我看一下的，嗯，我来看一下。变麦当劳 M， 没那么夸张。我觉得可以往中间再集中一点点，往中间滴中间滴。好的，那一开始明明就还不错，还不错啊。刚开始我说就还不错啊，对对 对， 對， 對， 對，皮笑肉不笑，哪有那么夸张啊？观众朋友，蚂蚁一定是在做效果，对不对？蚂蚁真的是做效果，没错。你说的都对，没那么难过。干嘛什么脸啊？很开心的脸。开心吧，开心，开心吧，很好，就差那么一点点，人家就会觉得说你是黑道那个刚出来的。阿姨，我旁中间有帮你保留头发呀，你是觉得旁边不够光？我觉得旁边短度应该差不多了。好啦，刚把蚂蚁的头撸完了，我自己觉得还不错，很可爱，很像那个蜡笔小新。蚂蚁如何？我觉得刚刚我给你看了一下，你应该也觉得蛮可爱的吧？嗯，完全不想说话了，可能下个月就不想给我剪了。好啦，我现在帮你修眉毛啦，进入修眉毛的状态，我来帮你修眉毛，就中间不要让它变一字眉嘛。嗯。可以，你就用这个修眉的部分来扳回一下。哎，你修眉的感觉技巧很好，有啊，感觉虽然修眉的手势手劲儿很好，中间没有那个杂毛，100分，可以吧？好喽，收工喽，大功告成的，还行吧？很好。好啦，蚂蚁，我来帮你拿你刚刚的那套衬衫。好，那我们来梳洗一下，让你照照镜子 ，OK？ OK， 好。回到我们的一日美发设计师现场，哎，怡宝，平常你上台的时候都要喷一下这个定型液，啊，你今天还要喷吗？不用了。你干嘛一个生无可恋的样子啦？有这么夸张吗？我今天帮你改变了一点造型，因为你平常都是一个弹头的那种状态，我今天帮你把旁边稍微撸干净一点，然后层次分明，然后留中间这样一撮。那这今天怎么造型？今天是有一种小心蜡笔小新的感觉，尝试一下换换不同啊！你看这样子层次分明的感觉，你个长长的时候搞不好会有不同的效果。好喜欢哦！好啦，今天谢谢蚂蚁的捧场啦，让我当这个我的实验。那代表什么？台上一分钟，台下你可能20年哦，你可能20年工，20年工。所以当设计师啊，各行各业真的是行行出状元，都不是非常容易的。还在看，还是要喷，所以还是要充分的练习哦。因为真乃大概是2-3年前学习的，那之后其实都没有一直去使用撸刀的部分，那就是要多多再找小蚂蚁来练习。啊，蚂蚁之后还要再给我剪吗？我公车要来，我先走了，我先来，公车要来了。不要这样。